满城佛光园，由满地可佛光山佛光会联合制作，文秀慧主持，由永固法师主讲。各位听众大家吉祥，好欢迎收听满城佛光园，我是文秀慧。我们主持永固法师呢目前在台湾，去了台湾呢就是参加途中讲集会和共生法会的，他这一集呢就是跟我们分享那边的情况，请大家收听。满城佛光园的听众朋友大家阿弥陀佛，好开心呢今天呢跟大家分享呢，要回顾我们之前呢回到在台湾的总本山参加我们的师父上人声闻大师93岁的生日。当然呢师父说生日是没有难日，是不给我们帮他做生日，所以我们都是用共真法会的方式呢就供养所有的出家人。当然在共真法会之前是有重念佛学院，就是总本山的佛学院的毕业典礼。咁我哋从满地可翻身上读学院嘅智冠法师呢，其实已经又过咗几年喎，佢系今年毕业嘅。另外喺多伦多佛光山翻读佛学院，然之后出家嘅系维尊法师，咁都系今年毕业啦。咁谂到佛教又多咗啲比较年轻一辈嘅出家人加入弘法道众嘅行列呢，真系觉得好欣慰，同埋都好开心吓。咁当然啦，读佛学院不一定要出家，不过如果有个因缘的话呢，当然是更加好的。可以说呢，好像我自己的感受就是，对于这一期的生命来说，我们在佛光山出家跟着师父声闻大师学习呢，可以说是发挥了作为一个人最高的功能，最高的价值。所以希望更加多的人发心去读佛学院，除了学习佛法，咁都可以讲有更加多嘅能量啊，去帮助其他人。好，咁另外要同大家分享啦，特别系讲集会呢方面。咁喺满地河啊，我知道大家都对于我哋，譬如法会之后一定要开示佛法，咁每个星期呢都会安排佛学班，同埋都有读书会，有普通话嘅、广东话嘅、英文嘅、青年嘅。咁咁多嘅学习、读书会、佛学班，咁不断不断咁样学习。佛光山好重视教育，唔净系你哋学习啊，我哋一样学习啊。譬如每一年我哋喺共真法会之后，咁师父一定系安排我哋系海内外嘅途众讲集会。咁当然最期待嘅呢，系每一晚师父一定系同我哋接心，帮我哋开示。尤其呢，师父应该好多人都有好关心吓，咁师傅前两年咧有个手术啦，咁请大家放心，就系师傅恢复得好好。今年咧共真法会又同我哋讲话啦，咁途众讲集会咧讲课之外，仲有一个问答啊，我哋好期待嘅。咁师傅佢回答问题啊，有啲系好巧妙嘅，有啲真系我哋都觉得哎呀，真系好得意啊！师傅个反应点咪咁有智慧，真系好方便智慧。所以可以讲请大家放心，师父身体恢复得好好。咁另外就係课程嘅安排下。譬如呢一套365本嘅。如果大家返佛光山都有图书馆呢，可以见到有365本声闻大师全集。咁有啲人就话哇300多本喎，点样读啊。咁我要俾大家知，譬如依空法师佢用一个钟就将佢读完喎，然之后用搞大雷呢就讲俾我哋听唔同系统点样去研究，所以学习好多。咁譬如总编辑系蔡孟华老师。孟华老师呢佢嘅分享系好特别喎，因为佢参与系从第一次师傅搵佢嚟，因为师傅已经指导佢编辑呢25年啦。佢真系师傅一路一路教到佢。咁当然师傅好多重要嘅著作啦，譬如《百年佛缘》啦，《前比旅行者365日》，呢啲重要嘅书呢，都系蔡老师佢编辑嘅。咁呢一套师父嘅全集亦都系揾佢。咁佢从开始点点滴滴咁样去完成呢，
咁其中嘅好感动人嘅嗰啲内容，佢咁嘅分享，咁我哋都已经邀请咗佢话出年啦，希望佢可以安排行程咧嚟到我哋北美洲巡回嚟同大家分享，帮大家请到老师啦，嗬。咁另外其他嘅，譬如定和尚啊。杨和尚在法义禅修的这方面指导很深入，我是不知道可能每一个人听会有点不同，但如果是有些基础的人会很喜欢听的，因为自己是有体验，可以说有些程度，然后呢听杨和尚讲禅修和原始佛教的法义真的很受用。一般如果是杨和尚对着一般大众，他是讲故事啦，唱下歌啦，咁样好轻松吓。咁喺对全世界将近2000个佛光山嘅法师就弟子啊，佛光人啦，咁讲嘅时候就比较系深入啲吓。咁另外慧开法师，慧开法师都应承出年一定系嚟我哋北美洲嘅，具体嚟讲应该系多伦多、蒙特利尔、渥太华。咁佢有关生死学、有关净土法门咧，又讲得又透彻。又好幽默啊！真系，我就觉得我哋佛光山就好多善知识啦，嗬。咁一系课程安排方面，当然一定系有个研讨嘅部分，就系有啲主题俾我哋，然后我哋分组去讨论。今次设计嘅方式又好活泼，所以觉得哎呀，一个星期时间好快就过咗啦，可以讲好愉快嘅学习啊！咁呢个系课程方面同大家分享一下。俾大家感受一下我哋学习嘅嗰种欢喜吓。咁另外，其实我哋翻到嚟，咁有几位法师其实系留低记录喺身上，喺藏经楼呢边咧，人间佛教研究院就安排咗短期嘅进修班，俾啲海外翻到总本身嘅徒众咧，大家可以真系放下万缘吓，好专心两个星期就请咗。人间佛教这方面很权威的专家教授和长老法师来帮大家授课，所以虽然他们还没回到来，但我相信一定是收获很多，同埋将来都可以运用在大家的教学上面。另外其实在个讲习会之中有一个很开心的一件事，就是圣歌比赛，因为全灯会安排今次的课程，咁其中呢就希望我哋虽然时间好短，同埋其实我哋一路嘅课程都系朝早七点半开始到夜晚九点半喎，真係好把握时间要我哋多啲学习啦。咁原则上冇咩休息时间，除咗话中午食饭。所以我哋系用咗中午食饭个堂完咗之后呢，差唔多半个多钟，然之后我哋就快啲，我哋北美洲、美国、加拿大所有出家法师，大家呢就决定我哋要报名参加吓，咁唱嘅歌咧就系佛教千年的歌声吓，咁同大家讲吓，我哋得到全世界第二名，咁第一名系边个队伍呢？系有两组，一组咧系佛光山喺三个月前已经训练学习紧嘅圣歌班，佢哋攞第一系应该嘅，佢哋练咗三个月，同真系好好听吓，咁嗰一队咧系跟佛队。是金光明寺同埋佛光会中华总会佢哋法师组成嘅一个队伍。佢哋都系请专家指导嘅，因为佢哋喺台湾之前知道消息啦，已经报名已经准备啦。所以有啲伴奏啦，有啲乐器啦，咁佢哋就第一名。咁我哋美国加拿大嘅法师第二名呢，係淨係咁样唱下，係冇乐器伴奏呢啲。不过我哋唱出佛教青年，唱出一个弘法者嘅嗰种精神，嗰种力量，咁唱得好和谐，所以评审老师就话，其实讲真唔容易啦，最主要系我哋咁短期时间可以唱得咁，同埋系二部合唱吓，唔容易唱嘅。不过我觉得我哋喺美洲应该系平时每年咧都有一两次嘅讲习，所以都好有默契吓。话要练习，即刻净系得练三次吓，已经攞到第二名，咁所以都几开心吓。咁同时都系俾大家知，其实师父好重视用佛教文化艺术啊、音乐啊、美术啊、体育啊唔同法门，一样可以带出人间佛教嘅可爱之处吓。咁我哋翻回仲有好多可以同大家分享吓。咁今日时间关系就讲到呢度啦，祝福大家，阿弥陀佛。
唔该晒主持，咁亦都恭喜所有北美嘅法师喺唱歌比赛当中咧攞到第二名嘅。咁我哋嘅节目咧就系到呢度啦。咁节目嘅尾声，我哋为大家播放一首《佛光山之歌》。咁同时咧，如果大家想重温我哋嘅节目咧，可以浏览我哋嘅网址系www.ibpsmtl.org。道场嘅查询电话系514-721-2882。多谢大家嘅收听，我哋下个星期见咯，拜拜。山上殿宇辉煌，佛光山上圣贤流芳，心结冰中八宗见功的道场，安和乐利人间佛教的榜样，这是六合的僧团，这是几佛光永不照，法水永流长，佛光永不照，法水永流长。佛光山上殿宇辉煌，佛光山上圣贤流芳，是定慧三学僧上的道场，悲智怨恨四大菩萨的祠堂，这是灵山的再现，这是祈愿的重望，佛光永不照，法水永流长，圣贤流芳，心结冰中八宗见功的道场，安和乐利人间佛教的榜样，这是六合的僧团，这是集中的寺堂，佛光永法水永流长，佛光永不照，法水永流长。佛光山上殿宇辉煌，佛光山上圣贤流芳，从师定慧三学上的道场，悲智怨恨四大菩萨的祠堂，这是灵山的再现，这是祈愿的重